大家好，我是小飞。罗布奥特曼第九集可以说是看点十足啊，不可一世的超级黑之王暗黑欧布终于被两位不入流的兄弟奥德战士给打败了。同时我们也看到了维克特地的土属性的水晶登场，而罗索奥特曼的新形态大地形态也亮相了，当然其控制技能重力挤压也是特别的酷炫。而第十集又会有什么样的精彩内容呢？我们从预告画面大概能得到这些信息，其中怪兽之王兽之蓝斯将登场，暗黑欧布也将再次出现。在第九集中，艾忍城虽然强大，但是还是不敌罗布兄弟的攻击，最终惨败，所谓的双拳难敌四手，这话真的一点都不假。不过艾忍城并没有放弃，在第十话中他制作了暗黑欧布的玩偶，目的是再次复活暗黑欧布。同时有着怪兽之王的兽之水晶也登场了，这个怪兽并非完全的新怪兽，但是在水晶的属性设定中它却是一个新怪兽。就这样，艾忍城决定召唤出强大的怪兽之王，他的名字暂且就叫他蓝斯吧。与此同时，古代怪兽登场，这怪兽大家一定还记得吧？没错，他就是古代怪兽戈美斯。戈美斯登场也是为了前面的战斗，而弟弟布鲁奥特曼也与哥哥进行了形态转换，同样开启了大地形态，一场激战终于开始了。不过戈美斯只不过是打酱油的，因为真正的强大怪兽还是蓝狮子，他移动速度很快，最终弟弟被咬住了，可以说完全摆脱不开。事实上这里艾忍城做这些工作都是为了复活暗黑欧布，让他变得更加强大。由于欧布水晶盘上还有很多嵌口，所以暗黑欧布再次复活变得更加的强大。同时暗黑欧布也将开始特训，不过他的特训就是实战，曾一度被打倒，但是一定还会逆袭的，毕竟暗黑欧布才是罗布 TV 的真正看点。所以第十集的看点还是有很多，只能说艾忍城的野心一直没有死掉啊！为了让自己成为真正的奥特战士还是非常努力的，大家期待吗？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各位留言转发关注，咱们下期再见，拜拜。